四日除夕夜，明星纷纷送上祝福，晒出甜蜜。徐静蕾也发微博称，这一年开始，把寻求认同的贪念和不被认同后的沮丧都丢一边，就一起做个没心没肺混球好不好？新春快乐！不仅给大家送上新年祝福，资深媒体人刘春的评论更是吸引网友关注。他称新年祝爱豆新婚快乐。疑似透露徐静蕾与黄立行已结婚的消息，而徐静蕾更是没有直接否认，回不住我嫂子和你白头到老。徐静蕾与黄立行相恋九年，但两人曾公开表示过只恋爱不结婚。徐静蕾接受采访时也曾表示，不想通过结婚证证明自己的爱情，因此两人被传出结婚的消息，实在让粉丝表示不敢相信。徐静蕾与黄立行因合作电视剧《杜拉拉升职记》而相恋，两人非常低调，但也见徐静蕾公开秀恩爱。前不久徐静蕾突然发微博称，九年多以来我时常有病，你永远有药，粉丝捐不甜。虽然两人暂时都还没有正面回应结婚传闻，但不管如何，粉丝也表示祝福两人。